怎么一点感觉都没有了？难道激情真的没有了吗？孩子，你现在长大了。人这一生呢，不会总是风和日丽、一帆风顺，他总会有暴风骤雨。你现在要学会承受，现在就是暴风骤雨。可是为什么要我这个16岁的孩子承受啊？我不能没有爸爸。他有探视权，他还是你的爸爸。你们离婚，我不高兴，我太伤心了。为什么妈妈你离婚不能征求下我的意见呀？我们必须离婚，给爸爸一个机会。赵子健在我这儿永远没有机会了。那你会找别的男人回家吗？你会再结婚吗？妈妈，我不会嫁出我爸以外的男人爸爸的。丹丹。我跟了你14年，我太了解你了，子健。我给你教个办法吧。什么办法？好好找几个女孩子陪你享受人生啊！不行，我心里还是爱我妻子。那我呢？朋友，最好的朋友。朋友，说得好啊，赵子健。从今天开始，不，你从现在开始，你别想再碰我一下。我一直劝你不要太嚣张，可你就是改不了你的毛病。你已经有了是明星的妻子和不知名分的我，可你够吗？你还不够，你还要去开垦新的土地，去散播你的激情。瑞娟，在这个世界上，你是真正了解我的人，你是我真正的女人。何小慧，她最多了解我人的60%，而你了解我100%。因为我对你已经没有要求了，我不想和你结婚，我不花你的钱，我更不想分你的财产。所以在我面前，你不必装。我们两个就是你满足我，我满足你。你不必太专注。可你在你前妻面前呢，你还得装的爱情专注、感情专一、生生死死永不分离。我在她面前也没装过。撒谎！你多少次从我这里离开之后，回到家你还要跟何小慧说，是因为你业务繁忙，要应酬老客户，对不对？你这是不是属于在你妻子面前演戏呢？瑞娟，其实我欠你的也很多。是，你欠我很多。你现在要还我吗？可以啊，我现在就要求和你结婚，就现在，可以吗？走，我们去领结婚证。走啊，走啊！哎呀，我刚离婚。你离婚了，我差点忘了你离婚了。你刚刚才恢复了自由身，对不对？你现在是单身，你是钻石王老五，你是香饽饽，你还要不停地去散播你的激情，对不对？
啊，你什么时候有个够？我爱我的家庭，我爱何小慧。我知道，你不可能和我结婚。你和我结婚有希望吗？有孩子吗？有孩子才会有未来。我记得有人说过，孩子是维系爱情的一根红线，有了这根红线，这个爱情就断不了。可我呢？我为了你成了一个不能生育的女人，我永远都创造不了这根红线，所以我永远都得不到你的爱，对不对？玉娟，你能不能不说了？我为什么不能说话？我在我自己的房子里，我为什么不能说话？这所房子和当年我投资股市赚来的钱，有你广告剧上的1分钱吗？没有。老公，想什么呢？哦，我在想在什么地方弄它。哎，最好是晚上。他一个人去咖啡厅，没开车，或者去什么餐厅吃饭，或者顺便上你的出租车。我总觉得晚上特别保险。人家何小慧有3、4辆车呢，连助手都开车。现在没这么多了。老公赵子健和她离婚之后，就剩3辆了，1辆宝马跑车，1辆商务车，还有助手开的那破车。他怎么就能坐一回我的出租车？哎，就一回，这只要一回，我们就把他逮住了。老公，你说我们这样做，可真的不犯法？没事儿，我们的动机是为了孩子。这为了孩子好，谁都能够原谅我们。再说了，我们都是他的崇拜者，而且他有一个最大的优点，就是不张扬。万一出点什么事儿，不会报案，这就好办。我们只需要他1个星期，或者再少点，3天、4天，当着孩子的面辅导，孩子一定成长快。孩子只要被何小慧当面点拨，就一定能成演员。我就指望这孩子能成为何小慧了，以后咱们也不用吃苦了，咱们也能够开上那好车，住上那大宅子，我们吃香的喝辣的，我们走到哪里哪里都有人指指点点的说，你看这是谁谁谁的母亲，这是谁谁谁的父亲。哎，你赶快回去吧，到菜场买点菜，赶紧接孩子去，孩子快放学了。我呀，再在这守会儿。我在想，我们的机会就快来了。老公，逮着何小慧，咱把她放哪里啊？不早就商量好了吗？放我们家。我寻思咱们家太破，让人家何小慧觉得寒酸。贫穷才出状元。他是谁？她是朋友介绍的一个女孩子，从外地来的，说想拍广告，我就给了她一个洗发水广告牌。我和她，我认为是一夜情那种关系，我就没在意。一来二去的，我们到现在有半年多吧，但是我没有想到她在第1次的时候就拍了我和她的照片。你给他钱了吗？她不是那种女孩子。她是那种老谋深算的女孩子，是那种拆白党的女孩子。你以为这世界上有免费的午餐吗？她现在要来跟你算总账。她最后一次对你要求是什么？她想和我结婚，我拒绝了。那她没有说什么赔偿多少钱？没有，她不谈钱。那你等着吧，她一定还会有大行动。你怎么知道？凭我女人的直觉，如果她不要钱的话，
你的麻烦就大了。陆潇潇，媒体见面会现在开始。你们手里已经有材料了。我今天请媒体来，是为了一个女人的尊严。我要代表所有那些被男人，特别是有名男人侮辱、损害的女人们伸张正义。女人不是奴隶，女人不是供那些有名男人享乐宣泄的工具，女人是人，女人是社会的主流。如果和我有了关系又抛弃我的那个男人是一个普普通通的男人，我想你们不会来，你们不会关注。正是像我材料里所写的，这个男人是一个名人的老公，当然他自己也是一个名人，而且他最近刚刚离婚。我知道你们媒体最感兴趣的就是大明星何小慧为什么离婚的原因，为了这个你们才来的。这是一个悲剧，我为我自己感到悲哀，一个小人物的悲哀，一个小女人、无名女人的悲哀。请问现在你是抓住大人物的尾巴了吗？你把他们的丑闻暴露在光天化日之下，这样你踏着他们的尸体，同样也可以成为大人物，成为名人，是吗？我不想成为大人物，不想成为名人，我要为天下受侮辱、受损害的女人们伸张正义。我想知道何小慧是因为你离的婚吗？你如果说何小慧是因为你离的婚，你敢为这句话负法律责任吗？我今天出现在这里，请各位来，我就是敢负法律责任的。我要告诉你们，何小慧是因为我陆潇潇离的婚，因为我把我和她丈夫在一起的相片送到他们家里。何小慧看见她丈夫背叛她的一幕，这就是他们离婚的原因。你和她的丈夫有了关系，肉体关系，请问你爱他吗？我爱过，至少我作为一个涉世不深的女孩子，我是爱他的。我是一个对自己负责任的女孩子，我把自己给了谁，我就要求和对方朝一起走，不管实际情况是什么。但是我的心已经属于这个男人了。请问，既然你的心已经属于他了，为什么还要处心积虑地拍摄你和他在床上的照片，而且又把照片送给了他的妻子呢？因为他承诺我了。一个男人要守信，就必须实现自己的承诺。他违背了他的誓言，我就要报复他。何小慧的前夫赵子健曾经握着我的手，说要和我结婚。可是半年过去了，我要他兑现自己的誓言，他却拒不承认。这就是你们男人在贪欢的时候可以许诺给你摘个太阳，可是一冷静就把所有的承诺都忘了。我今天开这个新闻发布会，就是要告诉天下的女人们，一定要冷静。男人是一个充血膨胀的动物，在他充血膨胀的时候，女人一定不要相信他们任何的诺言。你是要号召天下的女人学习你怎样拍摄和男人床上的照片，并且发给他们的妻子，是吗？难道照你的观点，我们女人就应该被男人玩弄？玩完了，我们一个个的在人背后默默的流泪，默默的承受。今天都什么年代了，我们女人必须觉醒，我们必须向那些侮辱、欺凌、损害我们的男人宣战。现在何小慧和她丈夫离婚了，你认为何小慧的前夫赵子健会和你结婚吗？我不知道他是怎么想的。不过今天事情到这个份上，我们已经成为了敌人。我想他是不能理解和原谅我的，当然我也不需要他的理解和原谅。我要的是我的权利，我要做的是让天下的女人们醒来吧，要回你们的权利。能不能问一下，这些权利都是些什么？赵子健作为一个名人的老公，作为一个企业家，作为一个能履行民事和刑事责任的公民，
他必须承担我被玩弄、被抛弃的责任，特别是给我精神上带来的巨大压力和精神压力带来的巨大损失。赵子坚已经42岁了，可我今年才25岁，我还没有谈过男朋友呢。难道我的未来就这么毁在一个男人在他脑垂体充血膨胀时所做的那些事情上吗？你们别想凑着套着话来，何小慧的什么事情我都不知道。听说赵子健潜规则了一个广告演员，能不能就这件事情谈一下呢？赵子健和我们公司更加没有关系。大惊人，离开何小慧家才不到2个小时就无可奉告，无可奉告，谢谢。我们女人就应该被男人玩弄，玩完了，我们一个个的在人背后默默的流泪，默默的承受。今天都什么年代了，我们女人必须觉醒，我们必须向那些侮辱、欺凌、损害我们的男人宣战。他真会把自己都给卖了。现在何小慧和她丈夫离婚了，你认为何小慧的前夫赵子健会和你结婚吗？我不知道他是怎么想的，一点都不珍惜情感，今天事情能把自己隐私拿出来卖。现在这种女孩怎么那么多啊？我想他是不能理解和原谅我。你想让这样的女人为你珍惜情感，你你是不是搞错了？我要的他本来遇见你就是来捞世界的，他怎么可能放弃这么好的出名的机会？我是屋漏偏逢连阴雨啊，又出这种事儿。这下好了，何小慧非恨死我不可。我女儿再也不会认为她的爸爸是一个好爸爸了，死的心都有。你胡说什么呢？电话，不停的电话，都是想看我笑话、挖我绯闻的人。你说我是一个做生意的人，最讲的就是诚信了。被这女孩这么一闹，我还有什么诚信可言啊？谁还能相信我是个有诚信的生意人啊？子健，你过来看。哎，我觉得很有意思，你过来。怎么了？这女孩长得不错，年纪不大吧？25岁。我明白了。什么呀？从这个女孩的长相和她的背景分析，她似乎不具有攻击你的条件。为什么呀？看这个，看见了没有？她的手在抖，这说明她是第一次面临这样的场面，她的内心是很紧张的。还有这个，你和她的丈夫有了关系，肉体关系，请问你爱她吗？我爱过。当她说到和你有肉体关系的时候，稍微停顿了一下，这也是她初出茅庐的表现。不过呢，她的语言倒是很有深度。你什么意思啊？你快说呀！我告诉你，她这么有条不紊地对你发出一系列有步骤的进攻，绝不是一个女孩子能设计出来的。还有，她在新闻发布会上说的这些话，我觉得也绝不可能是一个25岁的女孩子能够说出来的。你的意思是，她背后有人？对，一定有高人替她出谋划策，甚至为她提供资金。你知道这个酒店的会议室多少钱1个小时吗？5000块，这还没有算上记者的费用呢。是吗？这我倒没想到啊。你说他背后有人，那他背后的人想干什么呀？他们想干什么呀？我认为，他们是指望这个陆潇潇和你打官司，而且对打赢官司后的那笔赔偿金很感兴趣。官司谁赢谁输还不一定呢，他就一定能打赢官司啊？再说了，我已经咨询过律师了，我律师说，像他这种借名人炒作的，最多赔个8万10万。
我觉得没有那么简单。行了，我谢谢你了。你什么时候才能收心呢？是啊，我是该收心了。瑞娟，这几天我就像没有灵魂一样，我像是一具行走的尸体，每天浑浑噩噩的。今天早上一睁开眼睛，我把这几天没有想明白的事情都想明白了。我也分析出了我自己为什么会成为一具行尸走肉。你真的分析出来了，你会成为行尸走肉？真的，是离婚。离婚让我没有了灵魂，让我没有了生活的方向，让我没有了人生的坐标。瑞娟，我是爱何小慧的，我和她的爱情就是我的灵魂。所以从今天开始，我要去找回我的灵魂，我要重新追她，像初恋一样，我要和她重新开始一场恋爱。你说了，我们的关系结束了，这样也好，我也就没什么牵挂。我要开始重新做人，我要重新做一个爱家庭、爱妻子、爱女儿的好男人。因为他承诺我了，一个男人要守心，就必须实现自己的承诺。他违背了他的誓言，我就要报复他。这跟我有什么关系？我跟他已经离婚了。小慧，小慧，可是从社会关系上来讲，这个赵子健毕竟是你的前夫，而且还是你女儿的爸爸嘛。幸亏我跟他离婚了，他不再是我的丈夫。小慧，你确实英明，无论这个陆潇潇怎么折腾，都大幅度提高了你的知名度，这比拍摄5部长篇电视剧还有力量。我根本不想要这种可耻可笑的知名度。你是无辜的，大家都是同情你的。国色天香，沉鱼落雁，令人怜香惜玉呀。可是，我却被一个25岁的女孩子给打败了。这是什么样的耻辱？何小慧是因为我陆潇潇里的，我把我和她丈夫在一起的相片送到他们家里，看见她丈夫背叛她的遗嘱，这就是他们离婚的原因。我今天请媒体来，是为了一个，我要代表所有那些被男人，特别是有名男人损害的女人们伸张正义。女人不是奴隶，女人不是供那些有名男人享乐宣泄的工具，女人是人，女人是社会的主流。蝴蝶，我已经聘用了律师，准备以精神伤害罪起诉赵子健。到了法庭上，我一定会举证更多的证据，证明明星何小慧的前夫对我的侮辱和精神伤害。我同意记者刚刚提出的，最初我是自愿和他有关系的，可是随着他无法实现他的承诺，他继续和我有关系，就是对我的欺骗和伤害，对我精神上的巨大伤害。你好。您好，你有什么需要？V88。好。哎，何小慧的丈夫真不是个东西。你看，这么好一个女人不好好爱，竟然喜欢一个小年轻。你看看，这下被小年轻抓住了吧？这男人真不知道好歹啊！何小慧是天仙，这小女孩垃圾。何小慧的丈夫真是混蛋一个。
哎，你出去，出去！不愿意见你。丹丹，这手机你不喜欢吗？我不要。丹丹，哎，这都是你。丹丹，你这孩子你这都不要，你出去！丹丹，丹丹，把门打开。你走走。这手机你不是最喜欢了吗？爸爸给你买回来你就不要了。不要你的东西，你走。你们看什么呀？监视我呀！1个星期我有权利探视他1次。小慧姐她睡了。睡了。哦，听见我回来了，他就睡了是吧？我找谈谈。哎，小慧姐她真的睡了。她希望你以后少来。什么意思啊？什么意思啊？小慧姐她不想见到你。不想见我？我1星期探视1次女儿，这是我权利。丹丹不愿意出门，我就得上家来。难道你还想剥夺我这权利啊？少来！这家里一砖一瓦。看什么看？你爸爸是个流氓，潜规则广告演员。你爸才是流氓呢！你爸爸让全国人民都知道了，利用拍广告能出名，还搞什么潜规则，和人家小姑娘睡觉，真不要脸！你才不要脸！让你狂，让你狂，使劲打，让你狂啊！使劲打，就使劲打，让你狂，让你打！起来！啊！哎呀！啊！你们怎么这么多人欺负一个人？还讲不讲道理了？你们是哪个班的？走，去学校教务处。大叔，你谁呀？多管闲事儿。这叫闲事吗？你们这么多人欺负这一个女孩子，拳脚相加，太不像话了吧？去学校教务处，要么找你们家长。回来！我都看见了，就是你把这个同学的嘴打烂了。大叔，你弄疼我了。你马上向这位同学道歉，我就让你们走。道歉。赵丹丹，我们保证以后不欺负你了。赵丹丹同学，我们错了。大叔，你就放了他吧，求你了。走吧，慢点跑。哎，这位同学，你得擦擦嘴上的血，回去让你爸爸妈妈看见了不好。来，这位同学，你怎么了？对不起，这位同学，我是不是说错什么了？我没做错什么呀？对不起，这位同学，你是不是没有爸爸妈妈？为什么一提起你爸爸妈妈你就哭呢？要么你爸爸妈妈对你不好？爸爸妈妈对你不好不要紧，还有学校，还有老师嘛。你是谁啊？这么帮我？体育老师。你是我们学校新来的体育老师？难怪你长得那么帅，又那么结实。你不是我们学校的体育老师，那你是什么单位的？你猜不出来。你有30多岁了吧，大叔？
那你是哪个学校的？为什么会出现在我们学校门口？难道你不知道你们学校的对面有个电力技校吗？你是电校的体育老师。丹丹，你为什么要哭啊？难道你有什么伤心的事情吗？对不起，你吃。你们同学为什么要欺负你？好了，吃完饭早点回去吧，你爸爸妈妈还等着你。你跟着我干什么？赶快回去吧，你爸爸妈妈说不定等你都等着急了。我没有爸爸妈妈。这怎么可能呢？你爸爸妈妈怎么了？你一定是在开玩笑。赶快回去吧，天快黑了，你们家里人还等着你回去呢。大叔，大叔，你能不能陪我一会儿？你赶快回去吧，你家里人会着急的。我很寂寞。你小孩子懂什么叫寂寞？是很寂寞，很孤独，渴望和别人说话聊天，可是没有朋友。你们的老师，你的班主任，难道不知道这种情况吗？你父母不了解你的情况吗？他们死了。什么？你真的没有父母亲？你是个孤儿。走，你们家在哪儿？我送你回去。你爸爸妈妈到底怎么了？他们是怎么死的？不，他们离婚了。哦？为什么？他们太自私了，生了我，却对我不负责任。为什么？他们离婚就是对我不负责任，让我生活在一个没有爸爸或者没有妈妈的家庭里，难道是负责任的父母亲吗？那你爸爸妈妈为什么要离婚呢？我爸爸是一个很忙的，开着大广告公司的老板，永远忙着自己的业务应酬。我妈妈是演员，永远在拍戏、走秀、参加各种活动。我一年见到她的时间不足3个月。他们觉得他们很成功，说实话，我是为他们骄傲过，成功的父母亲。可是现在呢？我是个残缺家庭的孩子，再也不是那个沐浴着阳光的小公主了。别哭了，别哭了。你妈妈是谁呀？我们能不能不说他们了，好吗？好，我尊重你的意见，咱们不提他们。很高兴认识你，老帅哥。我郁闷了好几天，今天最高兴。哎，这就是何小慧的女儿赵丹丹，她回家来了。你说她长得这么好看，怎么不学表演呢？真的，长得像天仙一样啊！这你就不知道了吧？现在是越有名的家长，越反感自己的孩子出名，他们压根儿就反对自己的孩子干这一行。老公，今天晚上就算了。这几天何小慧的心情不好，恐怕不会出来了。
再等等吧。丹丹，宝贝儿，阿贵去学校接你，你们老师说你早就放学了。嘴角怎么了？啊？我课间跟同学打闹，不小心磕桌子上了。哎呀，你怎么这么不小心啊？去医院看看吧啊！不用你管。孩子，爸爸和妈妈离婚是你爸爸的错，你怎么跟妈妈过不去呢？我说了，你不给爸爸机会，这种事情是绝对不能原谅的。你现在还小，等你以后长大了，做了女人你就懂了。好了，赶紧吃饭去吧，阿贵都热好了。我吃过了。吃的什么呀？汉堡。跟同学啊？不，老帅哥。老帅哥？老帅哥是谁啊？一个体育老师。老师，体育老师叫什么名字？他为什么给你买汉堡？你为什么跟他一起去啊？他叫什么名字？妈妈，你怎么这么神经质啊？人家体育老师怎么了？人家就是很棒。什么很棒？身体很健壮，就是很棒。怎么了？你怎么知道他身体健壮？他叫什么名字？你告诉我。我不知道。宝贝儿，妈妈是为了关心你。对不起，不该朝你发火，但你能不能告诉我，你那个体育老师他叫什么名字啊？我就是不知道，我知道也不告诉你。妈妈，我要复习功课了。丹丹，丹丹，丹丹。何姐，怎么了？丹丹不吃饭吗？阿贵。明天你送丹丹到学校的时候，告诉他们班主任，让那个体育老师离丹丹远一点，那个男的。好，我知道了。哎，何姐，那体育老师怎么了？他凭什么给我女儿买汉堡？这是非常严肃的问题。你先找他们班主任，把人先落实了，我再找他们校长面谈，一定要批评这个体育老师。好的，我知道了，何姐。咱们家丹丹也不是傻子，您怕什么呀？你照我说了办就得了，我还给你解释吗？哦，我知道了。阿贵，不是我训斥你，也没有责怪你的意思。你是从农村来的，你不了解，像丹丹这种在城市里长大的小孩，他们青春萌动的偶像是那种肌肉发达、身材健美的体育老师，很容易走向迷途，要抓紧教育。我知道了，何姐，您放心，明天我一定去落实。你替我多注意一下这个孩子。我和他爸刚刚离婚，家里发生那么多事情，他的情绪很不好。我明白了。下面已经没有人了，那些记者也被陆潇潇弄走了。我下去溜溜背。何姐，要不还是我去吧？不用了，下去透透气。哎。何小慧和他那只狗贝贝出来了。他手里有狗，能行吗？这是什么？一会儿你把这个药给狗吃了，它吃了之后就不叫唤了，马上就睡觉。真的要干啊？
人家何小慧可是刚刚离婚。这样也好，她整天闷在屋子里，我们让她出去散散心，给她换个住的地方。待会儿我用黑布把她那脑袋蒙上，你把这药给那贝贝吃了。老公，我们花了这么多时间，现在我们是开弓没有回头箭了。走吧，走吧，活一点。别跑，别跑！我是你的影迷，